女孩打开窗户，一只红隼待在窗台上，并决定在此安家。它甚至还筑巢下了一窝蛋。红隼一点也不怕女孩，看上去十分友善。女孩很心疼它，想到做母亲一定很不容易，于是女孩开始买很多鸡肉来喂养它。过了一段时间，小鸟开始破壳而出，每个蛋都成功孕育出了新生命。女孩欣喜若狂，还腾出了更多空间，让这一家子能舒适的生活。她每天都会去看看这些小家伙，甚至时不时和他们玩些简单的游戏。鸟妈妈会飞出去捕捉食物，然后带回来喂给宝宝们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女孩和红隼们的感情愈发深厚。但随着冬天临近，红隼妈妈很快就得带着宝宝们去更温暖的地方。女孩心碎不已，不知道他们是否还会回来，甚至是否还记得她。